葱葱，好多葱，超级多。这是我新种的花，全部都给它塞在一起，它们有点挤，有点辛苦，改天再整理它们。这是文竹，把它放在这。超美的厕所，这个架子根本就是为了我，哦，真的超赞。然后刚好可以晒太阳，谢谢，谢谢宇宙的帮忙，让我一切超顺利的，超棒的啦！大家快点来找我玩，超漂亮，超喜欢，这超可爱的，耶、yeah